难治性慢性咳嗽是指病程超过8周，经规范检查和经验性治疗后还是没法缓解的顽固性咳嗽。它发生的原因与咳嗽敏感性增高和中枢神经重塑密切相关。具体发生机制、如何诊断和相关的药物治疗，我在之前的这几个视频里讲过。药物治疗比如神经调节剂加巴喷丁或普瑞巴林等，针对大部分患者有一定的疗效，但存在副作用和疗效的局限性。而语言病理治疗作为一种非药物干预手段，近年来逐渐成为综合管理的重要环节。其核心机制包括：一、降低咳嗽反射敏感性，通过行为动作训练减少咽喉部异常感觉信号的传入，阻断咳嗽中枢的异常兴奋环路；二、改善喉部的肌肉控制，调节喉肌的张力，减少声门异常运动和喉部刺激；三、心理行为干预，缓解因长期咳嗽引发的焦虑情绪，打破咳嗽焦虑、咳嗽加重的恶性循环。有研究表明，语言病理治疗可以通过以上机制显著降低咳嗽频率和主观严重度评分，部分患者甚至可以实现长期症状控制。那语言病理治疗有哪些核心方法呢？一、患者教育，建立认知基础和疾病知识普及。患者要理解咳嗽高敏感性的概念，强调咳嗽并非单纯的反射，而是可以通过意识可以控制的行为。明确治疗目标为减少不必要的咳嗽冲动，而不是完全消除咳嗽反射，避免患者因短期效果不佳而放弃治疗。二、抑制咳嗽练习，这是行为动作干预的核心。呼吸训练，教患者采用这个腹式呼吸或者缓慢的深呼吸，通过延长呼气时间抑制咳嗽冲动。比如在感觉喉咙发痒的时候，用鼻深吸气后缓慢经口呼气，多重复几次以缓解刺激。替代行为训练，教患者用这个吞咽，然后小口的饮水或者含服润喉片等动作替代咳嗽，逐步减少咳嗽的习惯性触发。三、减少咽喉刺激，调整环境与生活，避免如香水油烟冷空气等物理化学刺激，同时减少大声说话、长时间交谈等机械性刺激。优化生活习惯，可以少量多次饮水，保持这个咽喉的湿润，避免过饱饮食，以及睡前进食，以减少胃食管反流风险。四、心理辅导与支持，帮助患者识别焦虑与咳嗽的关联，通过这个放松训练，比如这个渐进性的肌肉放松，降低一个应激反应，鼓励家属参与治疗，减少患者因频繁咳嗽引发的不愿意社交，提升治疗的依从性。那语言病理治疗适用于哪些人群呢？以干咳为主，没有明确的器质性病因的慢性难治性咳嗽患者，伴有喉部这个异物感、咽痒等感觉异常的患者，对药物治疗不耐受或者疗效不好的患者。具体疗程与实施如何呢？标准疗程通常一般是3到4周，每周1到2次，每次30到45分钟。建议患者需要每天完成这个呼吸练习以及行为记录，巩固治疗效果。当然，我们在临床上也可以同时应用神经调节剂加巴喷丁或者普瑞巴林，可以降低中枢敏感性，与语言治疗联用，可以缩短起效的时间。而局部的麻醉剂雾化吸入利多卡因，可以暂时缓解喉部的刺激，为动作行为训练创造一个窗口期。尽管语言病理治疗安全性高，而且疗效明确，但仍然面临以下2个挑战：一、标准化方案缺失，不同机构采用的训练内容和强度差异比较大；二、部分患者可能在治疗结束后症状复发。我们总结一下，语言病理治疗通过多维度干预患者的咳嗽行为模式，为难治性慢性咳嗽提供了重要的非药物管理手段。临床实践中我们需要结合患者的个体特征，制定一个个性化的方案，并与药物治疗、环境调整形成协同，最终实现控制症状与生活质量的全面提升。我是呼吸科李医生，如有不适，请现在就诊呢。谢谢关注、点赞、收藏哦。